不是他们在观察。猜到。会跳在上面啊！他会跳在上面哦。修。cover。慢。对。先好球。别打！陈冠成，来我！我在you。可以打。好球，还有。裁判。暂停。接一个给现场讲。下到。画家。对。干你这真把人家撞掉了。上去。再好球！对。
没事，摔到了，摔到了，不重要，不重要，不重要。接一个，接一个。掉手，掉手。还有，还有。留点手后面一点。还有，打高，打高，对。好球。掉手，掉手。哎，下次，下次。他下去就是打球啊，球打了，球碰到了，球不会。留在上面往后排端，顾一下右边。老二，老二。来，来，来。哎，好长。不要影响到那边。可以再给一个人打。要。吓到你了。我会到。总不能不超出吧？哎，守一个。没有传，没有传，继续。没追。重要要赢的，不要赢。没差啊，提供干。别的。还有。唱子。照赖。
球场上的情绪带上。好不好？我们领先啊！你会被裁判赶。可以打好不好？下一颗球，没有打排球，大家只会在后面有个，只会在那个名底而已，大家对名底看到你打球，但是大家不会讲这种小话。我就不会讲这种话。干掉就好像每个运动都。谁观察好球？发一个。放一下。喊声喊声。所以。喊一下喊一下。真的在讲讲话的时候，这是我刚才讲的意思。发一个，好球！他跑掉过来的。他没有踩到铁丝球，他踩到啊。他有踩到，不，你要从下面腿啊，就是你不要踩到。哎，可以从兄弟，哇塞！好球！呛死！李宗伟也会跳吗？不一样。啊，换到一个 no call 没传下去。好恶心啊！追一个。哎！睡。哇，好举！但前提是不要被我们因为他的手的话，我们会发到太低了。修正！胜过！这里就是打班机都会有。